打呼噜对身体有坏处，吵得别人也睡不着，和同学、家人、舍友关系都不和谐了。试试这个茶，对于打呼噜人士有很好的作用。13味原材都集结在这一小罐。打呼噜大都是睡眠呼吸不畅导致的，不重视的话，对身体也是很不好的。自己、家人或舍友打呼噜的，都可以给他们冲泡这个茶，10分钟即可饮用，可反复冲泡3到5次，坚持喝，呼噜声变小了，睡得舒服还不吵到他人，真的太好了，来试试吧。